弯刀划过红玫瑰，英雄也曾落过泪。作为过年第一批回家的人，我已经回来了。回来要干啥呢？先赶集，赶集就得在大集上弄点小菜，喝点啊，撸开，走起。大叔，哎，那个你这能不能给我做一道东北名菜啊？东北名菜，咱那个猪肉炖粉条你还行吗？猪肉炖粉条你会做吗？会做。行，给我搞一个。猪肉炖粉条多少钱啊，大哥大几号？咱们这15，对，一大盆，这么实惠？这卖贵了不行啊。那不是那个一份够不够我吃？给我吃。行，那我搞一份。好嘞。起锅烧油，放点猪肉啊！哎呦我这个就完整了。好，白菜下锅，对付凡人心，人间烟火气呀。好，这是把各种调料都搞里头。对，都放齐了。这料备的还挺多啊，大哥。料不全的话味不好啊。啊，料不全味不好。对，主要是靠料。对，哎呦我，好嘞，再炖一下。哦，大哥这炖的挺烂乎，挺好，这味儿挠一下就出来了。出味了。啊，把粉条放里边。啊，粉条、木耳都搞里头。啊，大哥好了没？好了。啊，这就出锅了啊！猪肉炖粉条，满一大锅。哎呦，这个就到位了，老香了呀！看着太有食欲了。大哥，你确定这个才要15块钱吗15块钱，不亏钱吧？不会亏钱。啊，行，你确定不亏，那我就放心吃了。兄弟们看一下，15块钱搞了一份猪肉炖粉条，给大伙看一下，满一小锅，太实惠了。哦，我先替你们拿味儿啊。哎呦，看这粉条，哇，太香了，就是家里的味儿，真香。来口肉，15块钱一盆菜，1块钱一盆小酒，来吧，兄弟们，整一口吧。提前祝大伙儿新年快乐。透了，你们随意。舒服。再来口菜。